不太容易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有可能他的课程如果够好，网络这一块可能就是我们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老师可能就是我们这一群的市场。好，所以那包括说什么，比如说像交友活动啊、历经卜卦、阳明山一日游，对不对？音乐下午茶聚会，对不对？世界大师影音读书会，这是什么？比如说像我们现在谈到一个案例，对，像那个市场上有一个叫黄真祥黄老师，大家知道吗？这黄真祥黄老师号称华人经济教父知识经济教父。然后呢，他之前大家有听过橙资集团？橙资就是 Success Resources， 他就是他从新加坡代理回来的，就是专门在办所谓的世界大师的那个讲座了，专门在办的，但是很有名的啊，包括他在教育界的关系尤其潜能开发、什么训练教育关系是非常非常好。那我们现在，然后他现在目前也是所谓的彼得·杜拉克，大家知道吗？知道。我们昨天在讲说，很多人彼得·杜拉克不红，什么课？不知道彼得·杜拉克，可以举手看一下。对呀，哪有说人家不知道彼得·杜拉克？我昨天讲说彼得·杜拉克好像还好，我觉得彼得·杜拉克应该是所有企业界老板的偶像嘛，对不对？他不是所有企业界大老板的老师嘛？好，那彼得·杜拉克你知道吗？他当然已经过世了，他包括在美国，他都完全没有授权他的名字可以让任何一家代理商去使用。连在美国都没有，全世界都没有，只有一个，就是那个这个黄老师在大陆的一个长辈，他用彼得·杜拉克用1块钱，跟他这个大陆的长辈讲说，我的 know how， 你可以用我的名字在整个亚洲地区推广。因为那时候讲了一个很神奇的故事，因为彼得·杜拉克他说他在那个黄老师这样跟我讲了，在10几年前就已经看出来，未来是以中国为中心。是中国人的天下，但是中国人的天下，中国人如果不懂管理的话，反而会成为什么世界的乱源。所以他在他快要去世之前，丢下了一个种子，1块钱美金，我觉得好像拍电影，丢下了一个种子，因为那个人是对的人，然后让他去 promote。那黄老师跟这个长辈很好，所以现在目前台湾彼得·杜拉克可以打着真正彼得·杜拉克的代理的名义出来的，就是这个黄老师。那我们这边也很荣幸也跟他谈到，我们可能将来风创业会跟那个黄老师的彼得·杜拉克他的企业社，我们可能会有很紧密的合作，甚至我们在所谓的世界大师影音读书会上面呢，我们都是办什么协办单位，比如说我们是主办单位他们可能是协办单位。那这样子的话，其实对我们在什么整个我们的业务模式推动上，实际上很有帮助的。那比如像这样的聚会，我们可能办什么读书会？一般人不都是看书吗？对，读书吗？对不对？我们现在谈到的资源是什么？对，伯恩·崔西，还有像亚伯拉罕，他当然还有很多大师的课程都是影音的。我们可以办一个什么？就是那种所以类似像影音读书会，就是伯恩·崔西的成交10个秘诀。那我们可能是1个小时看影音，然后最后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来讨论。然后我们收费怎么样？是非常的低，比如说就是几百块、300块。那这样子的模式，因为这样就是一个独特市场，因为人家没有嘛。但如果我们有，我们办这样的读书会的时候，是不是会有人会比较多？对不对？人会比较到现场。包括说像这个音乐下午茶、阳明山一日游啦，这些交友活动啊。这个交友活动我们现在办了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上网去看，我们有一个粉丝团已经开始了。我们在1月4号礼拜五，我们就会办第1场活动。那场活动呢，就叫做一指传情68秒爱上你的活动。那是要弄什么梗呢？我们就是用数字 DNA 还有皮纹，我们办了一系列的活动大概有3个活动，还有最后的配对活动。就是呢，这个活动的主题就是让你永远不会再看错人了。男生也会看错人，女生也会看错人啊。当你懂得皮纹跟那个数字的时候，你不会再看错人了，因为骗不了人。那我们以这个主轴来举办这样的交友活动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办呢？因为我们这样办了以后，假设那天现场有70-80个人，请问一下，70-80个人，假设我们这边每个人都找了2-3个人，好不好？每个人都找3个人，所以有70-80个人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去参加这场活动，大家找了人去参加这场活动，活动结束完了以后，有没有人可能会去上那个数字 DNA 师资班或者是进阶班的课程？有没有可能？有没有可能会去学皮纹？有人可能就对自己的皮纹有兴趣了，就去看皮纹了，有没有？去做检测了，有没有？
好，那这样子的客户，只要是谁引荐进来的，你就直接有奖金。这样可以理解这个概念吗？可以。所以我们当然你说有没有正式的数字 DNA 的讲座，或者是皮文的讲座，也都有。哦，也不能说只办这种，然后你正式的都不办，这样也不对，应该是都要办。好，因为他来的客群的诉求会不太一样。好，那好，我们昨天把这个流程规划出来了哈，因为我们平台后面还有非常多的，上次大家有听过知道，还有一些很好的商品。好，那我们会怎么办呢？大家来听听看我们的行销模式哈。这个活动假设3个小时嘛，对不对？假设3个小时，3个小时里面呢，我们可能在第一个活动的时候，我们就会说啊，第一个活动假设有配对成功的，你们这个都有找到人，都满的，对不对？我们会送你一个，比如说数字 DNA 的课程，对不对？可以啊。那当我们要把我们，也就是说我们在一场活动里面，我们可能就是送10个赠品，这10个赠品可能就是我们平台上的10个主要的什么产品。但是当你要送当你要送这些东西的时候，人家会不会想了解你送什么？因为是 whole 康的嘛，对不对？因为是 whole 康的嘛，所以就自然在整个过程里面，我们活动也满足了大家本来他要来的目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过程里面是不是又每个都拿到好康，对不对？因为可能我们有一些课程，我们也会比如送免费的网络行销课程啊，2天的可不可以送？可以送啊，但是我就可以刚好就你知道讲一下这个课程的内容嘛，是不是自然就把东西都带进去，而且人家不会觉得你是在什么行销，因为你在送东西嘛，你先把诚意拿出来嘛，对不对？当我们将东西送完的时候，最后结尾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就跟大家讲，好，那非常开心今天来参加配对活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我们其实我们刚刚不是产品的，我们现在为什么要做这个活动，大家都知道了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是一个什么样的团体？所以各位如果有兴趣呢，我们的官网可以上我们的官网去看一下。如果你对我们的不管是投资课程或者是数字 DNA 或者是皮文或者任何全脑开发或者是任何的产品，我们的活动我们的讲座有兴趣的话，欢迎上去报名 ，OK 吗？现场不去做什么促成跟成交嘛，但是我们透过这样的活动，大量的这种所谓的卫星活动，这种如果你办个300-500块。然后中午会教1个小时的 Blogger 下站，或者是下午会教你数字 DNA， 总价大概有4000的课程，但它是1天的活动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做的就是什么？就是把活动变成它很有价值。客人会觉得我花300块、500块参加你的活动，我可以得到3-5千块的东西，超过10倍的价值，因为这样子才能够把人帮助所有的联盟商把人怎么样？从网络上抓到实体，因为他们是来参加好玩跟有趣，还有可以对他们产生价值的活动，而不是来参加一个产品说明会，或者是一个商机说明会。如果说在讲这种找不到人啊，没有骗你。但如果是好玩的活动，像类似这种很跳动的活动，我们会办我们可以办，就像我这样下午茶，我们还可以办什么？太多了啦，什么都可以玩啊。到一个假设团队成员他家是做养鱼的，他卖鱼缸的，我们可以办1天的活动，了解什么叫做鱼的世界，对不对？3个小时啊，去他店里啊，顺便帮他行销。假设去了30-50个人，我们一样啊，30-50个人，我们可能就讲30分钟，我们的平台在做什么？有没有可能这些人就成交了很多东西？有没有可能？这是有可能。所以我们要做的是这样的事情，这样才会成交，不然有点困难。那所以这样的活动就是要有一个 team 来主办这样的东西。那我们现在目前就是担任这样的一个角色。好。